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徐飞老师。本节课呢，我们继续来讲解 3D Max 试听课当中的第二节基础工具界面的讲解。通过我们第一节课的讲解，同学们对一些 3D Max 简单的界面有一定的了解和认知。那么我们一定要记住它的一些专有的名词。从上往下呢，第一个呢叫做标题栏，标题栏会显示这个软件的一些版本、信息和文件名字，那么不会对我们的作图的好坏呢产生任何的影响。第二个呢叫做菜单栏，菜单栏是我们软件里面工具最全的一个窗口，它呢几乎包含了这个软件里面所有的工具，但是呢我们用到的情况下不多，那么因为它的工具太全呢，我们很难找它。第三个呢叫做工具栏，工具栏的里面呢，它会把菜单栏里面用到的最多的、最常见的工具单独的把它提取出来，放入到一个栏的里面。那么我们用的时候呢，直接点击它的图标即可。那么工具栏是我在初期学工具、讲工具的一个重点。下面呢就是它的这个视图，也是在我们中心大家所看到的4个大的视图。那么同样呢是 3D Max 的一个工作区域，我们需要每天跟它进行打交道的。接下来啊是软件的这个核心，叫做命令面板。在我们整个软件的最右侧啊，那么这块呢是我们在学的时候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知识点。那么继续往下呢，只有安装完微锐之后，在左侧呢会有一个快速的启动栏，启动栏呢对我们快速的设置微锐的一些参数起到了很快捷的方式。下面呢有一项叫做时间轴，还有呢提醒栏，那么还有动画控制区，这个对我们这个专业来说不是特别多啊，那么所以说呢我们可以忽略不计。最后呢有一项叫做视图控制区，是控制我们这样的一个4个大的视图的。那么通过这样的一个了解和认识之后呢，我们本节课继续来学习 3D Max 基本的界面和操作。首先呢，学习方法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取名为 3D 精，是徐飞老师自己编的啊，咱们一起来看一下。第一个呢，要做图懂界面，菜单、视图、命令面，也是在第一节课老师给大家讲的，就你要做好一张图呢，首先不是上来先学工具，而是先了解这个软件每一个部分是干什么的，哪一部分是有用的啊，比如说菜单栏呢、视图啊、命令面板呢，都是我们必须常见的。那么第二个呢，做图前工具看，移动、复制、快捷键啊，是什么意思呢？也是我们本节课需要讲的。你在做一个图之前呢，首先对它进行一个准备，那我们需要准备它的一些工具是如何进行来学习并且操作的。那么前2行呢是我们基础的部分，第3行呢，做好图先建模，命令不会真没辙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在做图之前的第一步就是建模，然后是材质、灯光到后期的渲染。建模啊是最枯燥最乏味的，所以说我们需要说建模花很大的力气去学习，它体现了这个软件这个效果图的基本的方案啊。下面呢是做图效果好，材质要反射折射不能少。那么这个呢是在后期我们讲材质的时候要注意每个材质的质感，比如它的反射呀、折射呀、它的参数。那么最后呢，我们想做出一张好图呢，灯光是很重要的，那么要提高灯光号，参数冷暖很重要。那么在后期的做图过程当中，老师都会有一些实际的案例跟大家来结合分享啊。那这个是徐飞老师自己编的啊，仅供我们的一个学习参考。好了，首先打开我们这样的一个新的 3D Max 的一个界面。打开一个界面之后呢，我们看一下基础的一些操作。在我们窗口视图的左侧呢，有一个很大的这个区域，是我们新增的2014以后的版本才有的。那么我们在做图的过程当中啊，几乎都用不到，但是呢还有碍我这个空间的大小。我们可以说选中视图和我们的这样的一个图层的这样的一个窗口的中间的部分，按住鼠标左键向左侧进行拖动，把它最小化的显示出来如果取消的话也可以取消，选择我们当前的这个场景，按住鼠标左键把它拖动出来，然后选择这个叉就可以给它关掉那么在这里面呢我们就不取消了那我们也可以把它暂时的隐藏。好了，那么打开我们这样的界面之后， 3D Max 是如何进行制图的呢？首先大家要理解 3D Max 的做图方法。第一步呢，我需要在命令面板下找到我需要创建的物体，
比如说我想创建一个茶壶，那我就点到这个茶壶的身上，当前的茶壶的下面呢会变成蓝色，相当于说对茶壶当前进行操作。第二个呢，在我们的视图的里面，按住鼠标左键别松开，向右侧进行拖动。那么这样的话呢，我的一个茶壶就制作完了。制作完成之后，我们单击鼠标右键使它结束这个命令啊。那么这个呢，就是一套简单的创建物体的一个基本操作。先点命令栏里面的物体，然后再视图进行操作。操作完成之后呢，退出我们的这样的一个命令的一个编辑，鼠标右键。好，本节课的一个重点呢，那么是我们对视图有一定的了解和认识，需要大家记的笔记的部分相对来说会多一些啊。那么第一个呢，我们在 3D Max 当中，你想了解入门这个软件，你必须了解它的鼠标的中轮啊。同学们来看一下，鼠标中轮在我们 3D Max 当中，我大致总结了有4种用法啊，同学们可以看一下啊。鼠标中轮在我们的里面，第一个呢，就是我单击这个鼠标中轮，在哪一个视图上单击鼠标中轮，同学们会看到在当前的视图的四周啊，有这样的一个黄色的区域，也就证明说对当前的视图进行操作，就你点到哪一个视图的身上，就对哪一个视图进行操作。所以说呢，我们在中轮的里面的第一项啊，就是单击一下鼠标的这个中轮，对它进行操作啊。那么第二项呢，我滚动这个鼠标的中轮，是对它进行放大和缩小。那么比如说我在当前的透视图这个位置滚动这个鼠标中轮啊，同学们就会看到，那么它会把透视图放大或者是缩小啊。那么也是我们在初识我们 3D Max 当中的第二个选项，就滚动鼠标中轮是对它进行放大和缩小。第三个呢，那么比如说我放的很大，我想对这个界面进行平移的话呢，怎么办呢？那么我们需要按住鼠标中轮，大家会看到出现一个小手，我们在 3D 里面叫做抓手工具。按住鼠标中轮之后呢，我们可以对这个界面进行平移啊，是这样的。那么也是我们在讲中轮当中的第3个命令，我们按住中轮对鼠标左键进行一拖动，对它进行平移啊，中轮进行拖动，对它进行平移。那么第4个这个鼠标中轮啊，它只有在透视图可以用啊。我们可以看一下，在透视图是如何应用的呢？在透视图的里面，我们按住键盘上的 Alt 键，同学们可以看一下我左下角的一个键盘的一个提示啊，按住 Alt 键之后呢，加上中轮进行平移啊，那么同学们就会看到当前透视图的茶壶从不同的角度来对它进行观看了。那么在这个里面呢，我们可以说总结为按住 Alt 键加鼠标中轮是旋转我们的视图。那么为什么说我只有在透视图是好用的呢？同学们来看一下，如果说是在前视图，我按住 Alt 键加鼠标中轮，那么当前这个视图就由前视图变成了一个叫做正交的一个3维的视图，那么它就不是前视图了啊。那比如说我在顶视图按住 Alt 加中轮，大家来看一下，那么它就变成了我们一个叫做正交的这个视图啊。那么在 3D 的里面一共有多少个视图呢？默认的情况下呢，它是显示出4个视图来。所以说本节课呢，我们讲的这个重点的部分就是我们的视图啊。我们总结一下视图。那么在我们的这个 3D Max 当中一共有4个视图，这个是我们必须要掌握的啊。4个视图，那么分别是我们的第一个顶视图，第一个顶视图是我们从上往下看的这个视图，第二个呢是前视图，第3个呢是左视图，第4个呢它叫做透视图。透视图，那么这个4个视图是我们 3D Max 默认的。那我们依次来看一下，左上角的这个视图呢，
我们把它叫做顶视图，但是呢，我当前把它改成了一个正交的视图。如何把它改回来呢？在这个里面啊，我们有多种方法。那么看一下老师哪个是最方便的啊？第一个呢，我们可以说点一下正交这两个字，单击这两个字之后呢，在下面大家就会看到我 3D Max 有的一些视图，比如说透视、正交、顶、底、前、后、左、右啊。那么大致呢，我们在 3D 里面有这样的几种视图。首先我选择了正交，把它点开，点到顶视图的顶的身上，同学们来看一下，那么当前的视图就由我们的正交视图变成了顶视图。第二种方法呢，当我移动的时候，同学们在当前视图的左上角会看到这样的一个方向标，那么分别标的是上、前、左、右、后，那么这样的不同的面。如果说在初期学这个视图的时候，我们可以点击一下当前的上，好，那么同学们会看一下，自动跳转到了我们的顶视图。那么第三种方法呀，我继续 Alt 加中轮对它进行转动一下。第三种方法呀，就是应用它的快捷键啊。那我们选择当前的 T 顶视图啊 ，T 是当前的视图的快捷键，顶视图的快捷键。所以说呢，我们按一下 T 就可以了。那么我们通过刚才老师的这个操作啊，同学们可以看到，我们视图啊有3种方法来制作出我们的视图来啊。3种方法。那么第一个呢，是在这个名字的身上点击啊，我们来总结一下。第一个是在我们当前的名字的身上点击，然后点击切换。第二个呢，是选择我们左上角的这个访问的一个快速栏啊。第二个是在我们的左上角选择图标，点击图标的上即可。第三个呢，是点击快捷键啊，点击它的快捷键。那么我们通过这3种方法之后呢，我们也总结了，只有点击快捷键呢是最方便的，所以说呢，我们把它标为一个重点。在今后老师讲课的过程当中，咱们不会讲的这么细致，因为 3D 这个东西不是讲的越细致，我们做的图呢就越好，而是说我们讲的越实用越好。那么老师会通过一些实际操作的一些经验，感觉呢哪个最快，我会告诉给大家啊。好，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 3D Max 的4个视图。那么分别啊，在我们这个视图的里面会显示4个这样的一个窗口。那么左上角的这个视图呢，我们把它放大，叫做顶，也是我当前一个物体从上往下去看它的样子。那么左上角呢是顶视图。第二个视图呢是前视图。前视图呢对应的一个物体就是我从前往后去看这个茶壶，它的一个投影。那么左下角呢视图呢是左视图，也是说我从左往右去看这个茶壶，它的一个投影。那么最后一个呢叫做透视图。透视的意思就是一个3维的一个视图。那么这个4个视图啊，分别对应的快捷键，第一个顶视图快捷键是 T， 第二个前视图 From 前视图对应的快捷键是 F， 第三个左视图 Left 对应的是 L， 最后一个呢透视图对应的快捷键是 P。 这个呢是我们在视图当中的重点，那么同学们一定要掌握4个视图的快捷键。那么在今后的过程当中，我们经常用到，比如说把某一个视图快速的切换到顶视图、前视图和左视图。那么是这样的，在 3D Max 当中啊，还有一些视图，比如说我们不常见的一些后视图啊、左视图、右视图啊，那么有些呢是没有快捷键的，有些是有快捷键，但是我们用到不多啊，所以说大家暂时先掌握这样的4个视图的快捷键就可以了。在我们今后的做图当中啊，我们有可能会把当前的一个视图放大来看啊。那么放大这个是如何进行放大和缩小的呢？
是我们视图的一个基础啊。有2种办法，第一种办法我们可以通过图标，在我们左下角的这个视图，大家会看到最后一个图标，这个呢叫做最大化视图。我们点一下这个视图之后呢，我们就会把当前的茶壶最大化的显示出来。它还有一个快捷键是键盘上的 Alt 加 W 单个视图的最大化，但是摁 Alt 加 W 的同时，同学们要记住把 QQ 关掉，要不然它的热键是有冲突的啊。那么我们先把笔记呢总结一下，同学们一定要理解啊，4个视图的快捷键，顶视图是 T， 前视图是 F， 左视图是 L， 透视图是 P 啊。那么理解了这4个视图的快捷键呢，我们还要理解就是单个视图最大化，单个视图的一个最大化啊。那么是 Alt 加 W 啊 ，Alt 的这个键加上 W。好了，那么也有一个图标，我们就不来记了啊。那么同学们把笔记总结一下就可以了。了解了这4个视图的一个基础的一个界面操作，我们又懂得了4个中轮之间的相互切换。那么接下来同学们对这个视图啊，你就能应用自如了啊。那么比如说我们接下来啊，继续再来看一下。在我们这个视图的里面创建出一些物体来，比如说我创建出一个茶壶，再一个茶壶，那么我给它创建出多个茶壶。接下来啊，老师要讲一个视图的一个显示，同学们会看到，在我当前视图的里面，我们透视图啊是显示出一个实体的形状，而在我们其他的这个3个视图呢，是显示这种线框的投影。那么它们之间允不允许切换呢？是可以的。我们在这块可以看一下，当前在透视图，它的一个显示呢叫做明暗处理。放大之后来看一下，叫做明暗处理。那么在顶视图和前视图，它的显示呢叫做一个线框。那么我们点到线框的这2个字的身上，我们就可以对当前的这个线框进行来更改我们想要的显示的样式。比如说点到明暗处理的身上，同学们就会看到我当前的茶壶就有这种明暗关系，并且是实体的了。那么每一个视图呢都是如此的。好，那么我们可以直接去在这个里面去点，是比较简单的。那么如果说有一个快捷键的话，是 F3， 大家把这个 F3 可以记一下啊。有的同学的电脑啊，尤其是笔记本的同学，需要摁 Fn 加 F3 啊，就不同的电脑可能说摁这个快捷键呢是不太一样的啊。那我们先把笔记呢来总结一下，就是在视图当中的一个切换啊，视图的显示，视图的一个显示，在视图显示的里面呢，3维实体跟2维之间的这个转换呢是 F3 键，F3 键啊是实体和线框之间的转换啊，这个呢我们要知道。一般情况下我们在后期的时候啊都需要用它的快捷键的啊。那么第4个呢，我们在显示完 F3 之后呢，同学们来看一下，还有一个键就是 F4 键。我在当前的茶壶上摁一下 F4 呢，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当前这个茶壶会显示出它的所有的线段。那么学过素描的同学可能都知道，我们的物体是通过点构成线段，线呢构成面。在我们 3D 里面呢，也是通过这个面的形式进行计算的。这种线段越多，我们的面是越平滑的。所以说呢，你想显示出它的线段呢，我们可以说选择这个面级别下面选择这个边面啊，还是在刚才的这个线框的这个级别的里面显示有一个叫做边面，它就能看到了。那么也可以摁一下 F4 键显示分段数啊。那么在这里面 F3 和 F4 它们是一体的啊。那么咱们顺便来记一下 F4 键啊。F4 键啊，显示分段数
那么显示好最终的分段数之后呢，我们 F3、F4 就已经为大家讲解完了。讲解完成之后呢，继续我们往下来看啊。好了，那么接下来啊，视图的一些简单的命令和切换我们已经介绍完了。在我们的视图的右下角的这个位置呢，之前老师讲过，它叫做视图控制区。那么说的白一点呢，就是控制我们这个4个大的视图来进行操作的。里面呢有一些快捷键我们讲过，还有一些呢可能我们没讲过，我们依次来看一下啊。第一个呢，它这块叫做缩放。我选择缩放之后呢，我可以对当前的茶壶的界面进行缩放。这个呢跟我们滚动中轮鼠标是一样的，所以说呢我们可以不做以掌握。第二个呢，我们这块它叫做缩放所有视图，就是我在当前缩放的时候，不仅针对于我选择的视图进行缩放，那么比如说我按住鼠标左键，我就可以对4个视图进行同时缩放啊。那么其实通常情况下意义也不大。最后旁边呢这块有一个叫做最大化的显示对象，这个比较有用啊，咱们同学可以看一下。如果说我当前这4个茶壶没有完全的放在我当前的视图上，那我可以单击第3个这个图标，它叫做最大化的显示所有的对象。那我点下它之后呢，大家来看一下，好，它就会完全的显示出来了。如果说我选择上某一个茶壶，单击这个最大化呢，它会把我当前的茶壶被选中的这一个最大化的显示啊。那么如果说没有被选中任何物体呢，它会把所有物体最大化啊。那么这个是比较有用的，它有一个快捷键给最大化显示对象，快捷键呢是 Z 键，看一下，我摁一下键盘上的 Z 啊，26个字母当中的最后一个，它同样也是最大化的显示我们的视图啊。那我们把笔记继续来整理啊，它呢是比较有用的，在视图的显示的里面可以摁一下这个 Z 键啊，也可以摁一下它的图标啊，叫做视图最大化。在视图最大化的里面呢，分成2种类型。第一种类型就是你选择物体的时候啊，选择物体，那么它这个里面是对这个选择的物体最大化，对选择的物体最大化。那么你没有选择物体，没有选择任何物体啊，那么没有选择物体啊，没有选择的物体呢是对全部物体最大化。那么这个呢同学们要理解好，最好呢能用快捷键，我们尽量少用右下角的这个视图控制区的里面的小符号啊，因为它这个比较小，我们看到的时候呢也不是那么特别好看啊。所以说呢我们接下来啊，那么第4个呢叫做所有显示物体最大化，就是4个视图同时最大化的显示啊。那这个有些情况下呢我们也能用得到，大家做以了解就可以了。第2行当中的第1个，它叫做视野。视野啊，在我们打摄像机的时候可以调整我们视野的焦距啊，相当于我们这个在照相的时候把物体放大和缩小这个镜头来对它进行观看啊，对我们后期打摄像机是比较有用的。第2行当中的第2个，我们会看到一个抓手工具啊，它叫做平移视图。那么我们点开它之后呢，我们可以对这个视图进行平移。这个呢就是老师刚才讲授的按住鼠标中轮对它进行平移是一个道理啊。所以说我们几乎很少来点它的图标，都是用它的快捷键啊。所以说在 3D 的里面，鼠标的中轮是很有用的啊，抓手工具。第3个呢，我们来看一下，它叫做环绕子对象。环绕子对象呢，就相当于说我们刚才老师讲的，按住 Alt 键加鼠标中轮进行来旋转啊，这个呢就是我们的环绕子对象，也是我们的旋转视图。在我们笔记当中的 Alt 摁住 Alt 键
加鼠标中轮，也是在我们鼠标中轮当中的其中一个啊，第4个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说呢，我们在环绕子对象的时候，我们几乎也很少用它的图标。最后一个呢，最大化的切换视图，这个呢，我们刚才说过是 Alt 加 W。那么大家来看一下啊，我们在视图控制区的里面，我们有它的快捷键 Alt 加 W， 还有 Alt 加我们鼠标的这个中轮最大化啊 ，Alt 加中轮最大化，那么都是我们在右下角的视图控制区的里面的一些命令。所以说在上节课老师讲的时候说过，视图控制区里面的图标，我们把它标为2星级，就有些情况下能够用到，但是利用率不高啊，我们通常用它的快捷键即可。那么讲完这样的4个视图之后呢，我们继续往下来看一下，我们的茶壶会做了，但是呢，在这个创建面板下还有好多这样的除了茶壶以外的命令。其他命令是如何进行制作的呢？那么首先我们选中这个茶壶，我们可以给它进行删掉。那么删除的同时是如何进行删除的？在这里面啊，老师需要讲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选项，就是选择。在我们视图的里面的选择是如何进行选的？选择分成2个啊，我们笔记标一下。第一个呢是点击进行选择，第二个呢是框选进行选择。在我们学这个 CD 的同时，如果是会点 CD 基础的同时，我们也都会知道这样的一个概念啊。点击的同时，我单击到一个茶壶的身上，同学们来看一下，被我选中的茶壶，它的线框会变成白色，那么鼠标啊会停留在它的身上的坐标。我们按一下鼠标中轮，大家看一下，每一个视图都会停留到这个茶壶的身上。那么这个就是被我选择上其中的一个茶壶。那么如果说选择第2个茶壶呢，如何进行处理呢？大家来看一下，当我按住 Ctrl 键来加选第2个茶壶的同时，第3个茶壶、第4个茶壶，同学们就会看到，那么会把我们其他的茶壶一并的把它加选上啊。所以说在这个里面，我们选择点击的时候，同学们要知道，在点击的里面，我们按住 Ctrl 键啊 CTRL 摁住 Ctrl 键，然后加上点击是它的加选。好，那么第2个呢，如果说加选到全部的基础上呢，我如何对我已经选择的物体进行减掉呢？我按住键盘上的 Alt 键，可以对我们已经添加的物体进行减除啊。所以在这里面我们也要知道，摁住 Alt 键是对我们的已经添加的物体进行拣选啊，是拣选。减掉啊。好，那么这个就是我依次来点击的时候能产生的效果。下一个呢，我们想一下框选，可能有一点 CAD 基础的同时也知道，在 CAD 里面也可以进行框选。我们以顶视图为例，把顶视图呢，我们可以 Alt 加 W 单个视图的最大化。当我按住鼠标左键别松开，向对角线方向进行拖动的同时，那么同学们会看到一个虚线的区域就生成了。在我们的 3D 的里面把它叫做选区，在选区范围内全部的茶壶就能被我选择上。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框选。框选的同时呢，它分成2种，第一种是全包围和半包围。在哪里进行设定呢？我们在工具栏的上面找到这样一个图标，叫做窗口和交叉。同学们看到当前呢，这个虚线在虚线的右侧有一个这样的一个长方形，那么这种的话选择呢就叫做半包围选择，也就是说我只选择物体的一部分，这个物体就能够被我选择上。那我们来看一下，我按住鼠标左键
选中我们这个茶壶，大家着重看一下我最右侧的这个茶壶，它只选择了在选区里面的一部分，那么我们没有完全的把它选择上，但是呢，它也能够被选择上。那么如果说我选择这个选区交叉的同时，单击鼠标左键我点击一下的同时，同学们就会看到矩形的这个框的范围内呢，那么当前的这个矩形就会跑到了矩形的里面。这种情况下呢，叫做全包围选择。它的一个图形的形状呢是这样的，一个虚线的矩形，然后呢里面呢有一个物体。全包围选择就是说必须在我选区范围的里面，它才能够被完全的选择上。那么在这个里面大家看一下，我最右侧的茶壶我只选择了它的一部分，但是呢最右侧没有被完全选择上。所以说在这个里面我们的全包围和半包围大家要理解在框选的时候的概念框选的时候分为全包围和半包围。那么在哪儿去设置呢？在我们的工具栏的里面选择窗口与这个交叉的位置窗口与交叉好，在这个里面来设置它的全包围与半包围就可以了。那么都设置好之后呢，这个就是我们在 3D Max 当中的选择，同学们要会，我们每天呢都需要对它进行基础性的进行操作。讲完选择工具之后呢，在我们的选择全包围窗口与交叉的这个位置上呢，我们在右侧呢会看到一个选择区域。在选择区域的里面呢，默认是这个矩形选择，我们也99%的情况下用这个矩形选择。但是呢，一不小心我们可能说有的同学调到了圆形选区除了这个圆形选区以外呢，还有这样我自定义的这种选区。那么这种的话，我们通常情况下不会给它调回来。所以说呢，如果说你遇到当你框选的时候不是一个矩形选区的情况下，那我们可以说选择矩形选择区域，按住鼠标左键重新把它选择到第一个的身上，当我框选的时候就是矩形的选区了那么这个呢就是我当前的选区。好，那么在我当前的这个矩形选区的旁边呢，它也是我们选择的物体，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叫做按名称选择物体。当我选择按名称选择物体工具栏这个图标的同时呢，在当前的面板下就会看到有茶壶001、002、003、004，在我的界面上它是按名字进行分配的。那我们可以说选中我们茶壶的名字，然后单击确定。大家来看一下，这样的我们的茶壶也能被选择上按名称选择物体比较适合我大面积的选择同一类型的物体，在今后的制图过程当中我们也会用得到那么通过这样的一个讲解呢，我们看一下在我们的选区选择的里面大致分成这3种最后一个是按名称选择按名称选择物体，那么一共呢是这3个窗口。在按名称选择物体的里面呢，它有一个快捷键是 H 键，这个大家了解即可。那么通过这样的一个讲解呢，咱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简单的视图已经会操作了。那么我们视图里面的选择物体也会操作了。那么如果说我想删除某一个茶壶怎么办呢？我们可以单击一下 Delete 键，是删除我们不想要的物体。好，按 Delete 是删除，这个是软件当中的最基础的一个操作其他在其他的里面呢，我们还要简单的了解一下如何删除物体，是 Delete 键盘上右上角的这个 DEL
那么如果删除错了怎么办呢？我们如何后退？如何后退呢？我们所有的软件都是一样的，这个我估计我们很多同学都会啊，是 Ctrl 加 Z 键加上 Z 键进行后退啊。那么这个呢是在我们这个 3D 的里面我们经常用得到的啊。我们可以不单击 Ctrl Z， 单击左上角的这个图标也可以啊，撤销、前进啊，这两个图标也可以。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在软件当中的最基础的一个操作。好了，那么都讲完之后呢，本节课是讲了一个基础的视图是如何对它进行编辑的和选择的工具。那么如果说我当前这个文件创建好之后呢，怎么对这个文件进行保存呢？保存的时候都注意一些什么东西呢？那我们来看一下本节课当中的最后啊，我们在其他的里面讲一下如何对这个文件进行保存的问题。在保存的里面呢，它有一个快捷键啊。首先我们了解保存的快捷键是 Ctrl 加 S 啊 ，Ctrl 加上 S 这个快捷键。那么如果说记不住快捷键的同学呢，也可以选择左上角的这个文件，或者说在某些版本的里面会有一个大的 3D Max 的一个图标，我们点中 3D Max 图标也可以。在里面呢，我们选择保存，后面它有个快捷键 Ctrl 加 S。在保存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把它保存到桌面上。保存到桌面上的同时，我们对它进行取个名字，比如说茶壶啊，中文的、英文的都可以啊。那我们就起一个茶壶。好，取完之后呢，咱们同学着重看一下保存的类型。在保存类型的里面呢，我们选择点开它能够保存最低往下3个版本的类型。那么我们当前是用2018进行操作的，默认的是2018的版本，那么我们可以把它保存到2017、2016、2015，它仅能保存到2015的这个版本。所以说呢，我们现在市面上建议大家安装2016和2018这样的一个主流版本，因为这两个版本呢是主流的现在的软件。如果说版本过低呢，我们一些高版本的模型是打不开的。比如说我用2018做的图，那我用2014的软件是打不开我2018的模型的。所以在这个里面啊，我们保存的时候有这样的一个选项啊，我们可以把这个保存到低一点。比如说我用2018做，那我可以保存到2016，使2016的版本也能被打开。那么再低的版本，比如2012、2013，我用2018是保存不了的啊。那么我们单击确定键。好了，这样的话，我在桌面上就能看到我的这个刚刚保存的这个茶壶的这个文件了啊。所以在这个里面，我们当前3D 的保存大家要会啊。通过本节课的讲解啊，同学们要进一步的理解 3D 作图的一些基础的知识，尤其是我们视图的切换，还有我们当前的选择如何加选、框选。那么最后呢，它的一个保存、删除都是我们最基础的啊。那我们下节课呢，会结合这样的一个案例来讲解我们的一个简单的基础的操作啊。下节课呢，我们会结合这样的一个凉亭的案例的制作，来讲解我们基础工具是如何进行创建出简单的单体来的啊。那么本节课的知识点呢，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